终于可以穿得美美的了，今天我就在这里给大家搭配一套海盐系穿搭，让我们 Let's go。 Hello，大家好，这个夏天你们过得还好吗？我现在正在北京，反正我是觉得这个夏天太热了。我每次出去的时候都恨不得在自己身上挂一个空调。记得去年这个时候呢，我正在拍小时光，我们到大学宿舍里去取景，看到那些住在没有空调宿舍里的同学真的很辛苦。所以，小贝今天要在这里给大家，还有那些住在……嗨。 所以我脸上大了一些妆，可是我每次拍戏的时候，我脸上的妆不是那么重，我脸眼线都没有画，我只画了睫毛。当然，如果我平时自己化妆的话，我也不会选择画眼线，我会画一个大地色的眼影。但是过年不一样嘛，过年要给自己画的布灵布灵闪闪的，想说到过年呢，大家肯定想到的就是红色。那今天我会给自己的眼睛上先加一点这个有点橘色的这个粉橘粉橘的这个底色，先画的是这个颜色，然后在下面也给一些这里，看起来是不是还挺红的？嗯，先这样打个底，然后再用这个红色，这个有点没有那么的土红土红，这个是有点酒红，蘸一点这个。我一般会打在就是双眼皮的下面这一层，因为打在上面那层会显得很脏，所以会打在下面这一层。 其实我觉得平时画眼线的话，会看起来特别凶，所以我不太会画眼线。如果真的是想画眼线的话，可以拿那种很细的眼影笔蘸一点大地色，然后在那个睫毛根部涂一下。好啦，我的眼妆差不多就完成了，就是红色。过年嘛，然后我在前部卧蚕这里加了一点这个颜色，这个，它让。 让卧蚕看起来更加布灵布灵，看起来更加楚楚可怜。对，下一步呢，我们就要开始画腮红了。我选择的腮红不会那么的红，会有点粉豆沙色。对，豆沙色会跟我的眼妆很靠近，因为太红的话会看起来很村儿。我一般打腮红会笑着打。过年嘛，要见很多长辈，那长辈希望长辈看到我们是红扑扑的，看起来像福娃一样。 这样我们就能收很多的红包，是不是我的光不太好？好，腮红画完了，那接下来就要画口红了。口红呢，我会先选择一个 MAC 的923，然后选择一个 Armani 的405，叠加一下。 好啦，我的福气临终妆就完成了，拉近给大家看一下。其实妆容非常简单，就是觉得就把自己想象成一个福娃就好了。好了，新的一年祝大家鼠年行大运，恭喜发财，万事如意，越来越顺，越来越好，一夜暴富。